家好，今天我要做菜版，介绍的材料有蚝油、麻油、酱油、粘米粉、木薯粉、盐、香菇、豆腐干、香菇粉、胡椒粉、糖、虾米、蒜头、蒜苗、鸡肉切碎，全部材料都要切碎，要不然包的时候膏皮会破皮。清水2大匙，糖、胡椒粉、酱油、麻油、蚝油。这里已经腌好，腌3小时。豆干要切碎，如果没有切碎，等下包的时候膏皮会破裂。加1大匙的薏米，炸豆干的时候不可以用小火，要用中火，豆干才炸得漂亮。蒜苗3颗，用刀切开4边才切碎。冬菇5朵，蒸过叶切碎。不用炸得太过金黄，等下起锅的时候开大火。虾米80 gram， 蒸水20分钟切碎。不用洗锅，锅中的油拿上来，不要放这么多。我们来炒虾米。调味料有香菇粉1小匙，糖盐，炸好的蒜，起锅的时候加入2大匙虾米水、麻油、酱油、胡椒粉，不要放蚝油。炒香虾米，虾米炒香，加入肉碎、香菇。2大匙虾米水，加入豆干，再加调味料。现在我们可以加入蒜苗，炒几下就可以了。加入炸蒜碎，现在可以加入蒜苗、炸蒜。
盐1小匙，油5大匙，粘米粉350 gram， 木薯粉150 gram。 350 gram 粘米粉混合150 gram 木薯粉，清水800 ml， 加1小匙盐，5大匙油。 煮滚，紫色番薯200 gram， 蒸熟压成泥。紫色番薯削皮，蒸盐水，再冲清水。蒸的时候加1/3小匙的盐，这样颜色才漂亮。紫色番薯倒下去煮滚，现在粉倒进去，倒进去之后才熄火。现在我们慢慢拌均。 已经拌均，现在我们盖起来，给它焖10分钟才做，给它熟透。盖着焖10分钟。香蕉叶烫滚水1-2分钟，再冲清水，这样香蕉叶没有这样容易破。 准备1碗清水，现在我们来揉10分钟。不要一直加清水。现在我们再加入木薯粉，慢慢加，太干加清水，太湿加木薯粉。揉了10分钟，现在可以包馅料了。如果太干，可以加清水。 太湿，加入木薯粉。买番薯的时候，如果番薯太软，水分就要减少。中间按一个洞，从最上面压扁。 先做上面，才按下面。上面先揉给它扁，再揉下面。下面要给它厚，再
上面薄一点，做成一个碗形。中间要放粉，先按上面比较好做，再按下面。盖着，轻轻压一下，传统菜板是没有放番薯，是白色的。我喜欢有色彩的糕点，所以我加入紫色番薯。买番薯的时候要买深色，不要买浅。番薯有浅有深，我们要拿深色的做了才漂亮。水要够多够滚。现在我们拿下去蒸，大火15分钟。有10分钟的时候开锅盖，没锅盖的倒汗水，这样糕点不会膨胀，才漂亮。蒸有10分钟，现在打开锅盖，没锅盖的倒汗水，继续再蒸全程15分钟。15分钟到，熄火。菜板完成，趁热抹油。菜板完成，谢谢大家，祝大家健康平安。